在吃什么？冰糖雪梨，为什么要吃冰糖雪梨？红枣银耳。我咳呀，那我为什么阳了之后，我阳了过后几天，为什么我都还这么咳呢？我也在想为什么呀？为什么我们一家人都阳了，都好了都不咳，为什么就你在那里咳啊？吹牛，你看看。你去当伴郎噻，我觉得是当伴郎他就咳。我一看你再当一次，以毒攻毒，他就不咳了。你看这种人都有，你看的，他心头多不安逸嘛。这都几天过去，你看他还不安逸，那也没光我一个人咳呀。我们都没咳了呀，就你在那咳的。不要学人家。不就是那个伴郎当的吗？我觉得你还应该去当一次，还去吃一下，然后就好了。又没有，又没人要求我去当。你结婚嘛，我去给你当伴郎。我真去，你不吃醋啊？我吃啥去啊？我都当伴郎了，我还吃醋啊？就老是这样咳，会不会就是咳成那个肺炎？所以就是之前的俗称就叫新冠肺炎。对，就是新冠一转阴了，他还咳，就咳成肺炎啊。所以说你要多吃点那个冰糖雪梨。对，然后晚上不要再吵架了。啊，奇怪了，怎么样很好啊？有没有人像我这样，还有几天晚上去咳的？有，评论区赶紧给我抠出来，看怎么好的，是吃冰糖好的吗？吃雪梨好的，还是吃那个当伴郎好的？狗嘴吐不出象牙。我是象一嘴吐不出狗牙。